这个其实不算是异常。换一罐光换了碟盘，换了金属烧铁栏影片，挂料杀皮的时候会有风车声，这个东西是一模一样的。在一开始玩过打篮球，在室内场地穿篮球鞋，在急刹急停跳投的时候，会不会被啾啾声？它其实这个是共振声，所以我的离合这边跟铁片的共振声。因为一个是刹停，那我们是要起步，准备要完成继摩擦的状态的时候，它会产生共振。发现这个问题，就是因为我们的离合气体跟铁片的材质做的摩擦系数比较高，所以导致这个共振声会非常的多。但是它也是随机，它没有每一次都发生，但它不是抓不住，这个要跟各位解释。